这个男人感染了一种怪病，身体不受控制缩小成仓鼠那般。为了能确保丈夫性命，妻子只好将喂养多年的宠物残忍抛弃。然而男人自从身体变小后，再也没能力爬上妻子的床，对方也害怕半夜翻身，不幸给压死，并且女儿的玩具小屋竟成为了他居住之地。可他内心还是盼望能够回到妻子枕边，随即找来工具，打算制作一枚鱼钩，觉得凭借这种方式可以成功。没曾想此时门外传来动静，仔细看去，这才发现被丢弃的猫咪又偷偷跑了回来。男人见此顿时被吓得张大嘴巴，好在保护的人不会遭遇此事。现在猫咪瞳孔中，对方就如同行走的猎物，结果不注意被鱼刺勾穿身体，男人疼得哭爹喊娘。然而猫咪却摆出要袭击的模样，他强忍疼痛，拿起地上铁针，打算跑不掉和对方决一死战。只见猫咪随意跳起，差点扑倒他。男人焦急忙慌躲进地下室的门缝，可猫咪并没有就此收手，不料当场将他吓得从楼梯滚下。等到再次醒来，也正巧听到妻子的呼喊，男人拼命进行着求救，奈何身体太小，声音也如同蚊子那般，根本就无法听到。很快他注意到楼梯的猫咪，原本以为丈夫被一口吃掉，不断进行怒斥，而男人就这样眼看着妻子离开着。可当他尝试攀爬楼梯上去时，发现这里如同楼房那般，根本没有任何办法，只能默默选择接受这一切。